警局柜台有民众洽公，突然外头出现一道黄光，左摇右晃接近玻璃门外，一辆机车就这样一头撞上，接着应声倒地。现在机车骑进来了，然后就跌倒了。所有人被这突如其来的意外给吓坏了，纷纷上前关心，没想到扑鼻而来的却是浓浓酒味。员警又拖又拉，才把机车骑士顺利抬进警局。他这边是哦，刚好是有一个斜坡了，他因为有喝酒，所以他就整个就滑倒，整个机车就滑倒，倒在这边。14号晚上7点多，宜兰这名洪姓男子酒后大胆骑车上路，经过警局，一心想要借厕所，没想到不胜酒力，一路摇摇晃晃，最后直接撞上警局大门，让员警逮个正着。我要上洗手间，因为借厕所，对，借厕所啊，因为有满身酒味啊，所以说他可能不胜酒力，所以就不胜在这边就跌倒了。酒驾男子酒测值为0.8，但因为实在太醉了，竟然直接在警局呼呼大睡。隔天，警方将男子依照公共危险罪移送法办。只是男子酒后竟然冒险骑车上路，已经不应该，还骑到警局自投罗网，让员警实在哭笑不得。记者林医生何慧荣宜兰采访报道。